怕不怕？不怕，有什么好怕的？都是小儿科。哎呀！抓紧，不要趴下来，掉出来。快过来啊！马上春节了，咱们提前回趟老家，看看外婆，给她个惊喜。你那哪是惊喜，你那分明是惊吓。外婆平时自己在家，今天吃鱼，明天吃肉，生活那叫一个享受。你回去了之后，给你带娃，给你做饭，时不时还要给他添乱。你说的很有道理。等着吧你。来，你在家带妹妹，我跟你爸爸回去，这样就不会听乱啦。我突然觉得我刚刚说的话有点不太成熟。外婆平时在家，今天吃鱼，明天吃肉，但见不到子女心难受。我们去了，外婆有人陪，有娃带，一顿还能多吃几个菜。所以我建议咱们现在就出发。一条多大？怎么又换新车啦？对啊，这是广汽丰田塞纳，现在新年有政策，23万起就能拿下入门款，性价比超高。每次出门都拿那么多行李，搞得像搬家一样。你放心，这次后备箱的空间特别大，放这些东西轻而易举。我关心的是后备箱大不大的问题吗？每次行李都是我来拿，我来装，我很。小妈，我很愿意干这样的活。你等下到外婆家，千万要记住，鸡、鸭、鱼、肉还有虾，统统打包往家拉。拿好的，拿贵的，千万别拿免费的。去了1分钱不花，车装不满不回家。我们是去看外婆，不是打劫外婆。有道理。该说不说，这次座椅坐的还挺舒服的。这座椅对标的是百万级雷克萨斯 LM 的航空座椅，你那屁股底下坐的那可是皮东贵族。这个座椅是真皮，你也是真皮。赶快坐好，今天我开车。你开车那还算了吧，你开车太忙了，我不敢坐。我开车怎么忙啦？你忙着骂人呀，骂往前车，骂后车，骂往后车，骂电动车，哎呦我的妈！骂红绿灯，骂导航，骂路太窄，骂路不平，有时候连我都要被你骂。这回不会了，这塞纳自带 L2级智能驾驶辅助，操控也很灵活，开起来比之前轻松多了。再说我干嘛要骂你啊？因为我没跟你一起骂，我一遇到事情就往别人身上赖，从来不反思自己技术菜，所以你执意要开车，那我只能跟你 say goodbye。领导，这老爷我真的服了。来，开个紧急会议。有什么急事啊？去，这是高层与高层之间的商讨。你一个员工，除了要求涨工资，最想除了能提出什么建设性的意见来？刚才接到家族总部领导的专线，传达重要精神指示有以下3点，你们仔细听好。第一点呢，就是有钱没钱回家过年，就是得回去呗。字面意思不难理解，就必须回去。这第2点呢，叫做鸡鸭鱼肉，家里管控，就咱们家这点小食量，总不压根没放在眼里。我看你们胃口就挺大的。怎么跟你说话呢？重要的是这第3点，叫做舟车劳累，人马疲惫，总部报销路费，希望能与我们早日相会。当然，这边的马指的就可能是阁下了，因为咱们家也只有你一个能开车。我也能开。你就算了，你这匹马还没训好。哎呦我的妈！结合以上这3点，我想听听你们有什么建设性的意见。我有意见。行，那机长先说。我觉得咱们今好嘞，我知道了。你这个意见，我会尽快向上级反馈。上位，我不干了。我要回一趟娘家。带不带我们？
不带。带完了，耶！你在干嘛？妈，其实我们舍不得你走。妈，那你带我们回去吗？带，我怎么放心？妈，你一直在家照顾我们太辛苦了，你得回家放松一下自己。虽然我舍不得你，但是我得为你着想。我不用拿那么多衣服啊。不是什么呢，难得回去一趟，多住2天。那我走了，谁盯着你们写作业啊？我放心，你盯着监控看不就知道了吗？用这个小度智能摄像机 C1200分饰版，它能 AI 随行看护，在手机上这样设置，孩子写作业偷玩手机，立马能推送给你。它有10倍变焦，随意放大，清晰度依然特别高，还能双画面一起看。每天还有 AI 监控总结，家里每天发生了啥，一看就知道。妈，放心吧，我自己去做菜。你是不是把你把我马上走啊？没有。说啥呢？你是我妈，我们就是让你体验一下有妈的日子。对，快走。那你们路上。孩子给你，又想偷盗我妈出去。回来，你经过我同意了吗？对啊，是你孩子啊，又不是我的。好，等会。说好给你买游戏机，不要的是吗？要啊。靠墙站啊！要游戏机是吗？李正，经理，你住，家规背一遍。儿子带我爱妈妈，家庭美满笑哈哈。儿子洗碗爱妈妈，全家幸福顶呱呱。儿子拖地爱妈妈，爸妈活到98。儿子吃了苦中苦，爸爸才能开路虎。总结。爸妈当家，房倒屋塌；儿子当家，幸福全家。好好干，争取长大让我开上大路虎。保证完成任务。快回去吧。好嘞。能不能换个密码锁？就这样。等一下，门就打开了。你是不是傻？biu 一下要到外面，biu 就这样。你的钥匙。喂，开锁公司吗？好了。多少块钱79。这么贵呀？2分钟就79。对啊，你妈买的野性笔才79。搞这2下就79。什么叫搞2下？你看，你看，就这样。 150。爸爸，今天妈妈做这道菜也太咸了吧？等一下你跟她说一下。你当我傻？你自己说，我不敢说。等一下我说了又没饭吃了，我是她老公，你说没事。那我说了也没好处啊。等一下我给你钱。好，那我再委屈一天。好。美英。今天你做的菜有点咸。咸吗？哪个菜咸啊？儿子，哪个菜咸啊？咸你就不要吃。在家里谁说了算？儿子，大声点。儿子说了算。谁洗碗？我洗碗。谁做饭？我做饭。谁拖地？我。谁洗衣服？自己记住你自己的位置。儿子，别睡了，起来拖地了。做噩梦啦，儿子。别睡了，去拖地。你今年读中班了，还不会擦屁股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妈妈今天教你怎么擦屁股。拿纸巾对折，用手夹住。你看，这是一个屁股。这样擦，擦完对折，不要弄到手，然后再来回左右擦一擦。擦完再对折，再就好了，把它扔掉。扔完就洗手，听到了吗？听到。讲好了。你这个老六，把我的脸当成屁股用，以后我的脸往哪搁？
儿子，你看，干嘛呢？你手头紧啊？我给你变一个魔术，变什么魔术？来，你手握住我的手指头，干嘛？我把这个套在我的手指头上，你信不信啊？如果套不进去呢？套不进去，我就给你200块。好了，你是怎么变的？想不想学啊想？200块学费， 100我再教你。好，100也哎呀，卖棍儿给人骗啊！哎呀，你这些都不懂，这些都是技术。看好了哈，手握住我的手指头，把这个扔掉，把这个拿下来。好了，把钱还我！来，干杯！你把辣椒搞到我这里，我怎么吃啊？我不吃了。不吃啊？那我吃。来，碰水。我不想吃香菜，谢谢。来，握手。我才不要！你要分我。不要。哦，呀！当我跟儿子玩钱生钱游戏，对了，你来这里干嘛呢？我在钱变钱了，你看10块变20。那我也来。哇，好神奇呀！玩大一点。哇，我不玩了。你干嘛？够了，我已经知足了。穷还是富，往往都在你一念之间。机会给到你，你如果把握不住，那你就会穷一辈子。机会可不是什么时候都有的。但是告诉我，你想穷一辈子吗？我不想。来，说哈。你们两个老绿绿来骗我！还钱！刚才爸爸给你讲的道理，你听懂了吗？就是听懂了才被你们骗。那我再教你一个道理：贪小便宜的人终究吃大亏，这点钱就当交学费了。当你有个明知故问的儿子，你在摘菜呢吗？不是，我在玩呢。那你辛苦了吗？不辛苦，我是铁打的。那我帮你摘菜。好。妈，我会摘菜的妈。妈妈，你在扫地呢？不是，我在划船呢。好玩吗？好玩，我最喜欢划船了。那我帮你扫。妈妈，我在跟你开玩笑呢。当我把老婆的菜伪装成外卖，吃饭啦！尝一下你爸爸给你点的高级外卖。是吗？嗯，这是破外卖。你点的金饭银饭都比不过我妈做的家常便饭。快尝尝。停。味道怎么样？吃一口看看怎么样？好吃吧？这个水平都能做成外卖啦！我怎么觉得这菜做的挺好吃的？妈妈，我告诉你，他们家做的菜连狗都不吃。其实这是你妈做的。是吗？我昨天不是跟你说今天早上7点钟叫我起床上班吗？你什么时候跟我说的？明天早上7点钟喊我起床上班。 7点钟到了，起来上班了。你想打我就直说，不要拐弯抹角的。好，你这么玩是吧？切，不就是没叫我吃饭吗？还不是得留饭给我。20我上了。吃饺子怎么能说
少得了布呢？我去拿。我来了。哎呀，我的天！等一下，你不吃吗？吃，我不吃。不吃就算了。我怎么觉得谁都比我过得好啊？谁比你过得好啊？你天天比这个比那个的，只要你不跟有钱人玩，你就不穷。你别跟那些有能力的人玩，你就不笨。那我跟谁玩啊？你天天跟小孩玩啊！你跟我比，你既聪明又有钱。才不想跟你比如果你真的要比，你就跟马云比。啊！我拿什么跟他比啊？你拿颜值跟他比，你肯定比他更好看。那还能跟谁比啊？你跟刘德华比，比谁年轻啊？当你历届竞争对手的时候，你比不过他们的时候，你就把你自己的身体养好，比谁活得长，你熬死他们不就得啦？有道理啊！你为什么跟人说我吃过你便便啊？是你自己说的。我什么时候说了？那医生问你，我的便便是软的还硬的？你说硬的。我说硬而已。我说了就是吃过吗？那你有没有偷偷捏过啊？啊，那肯定没有啊。那你没捏过，肯定吃过啊，不然你怎么知道是硬的？如果我和你爸掉湖里了，你会先救谁？每天不是我爸想吃湖边，就你想跟我爸去湖边。你们那么喜欢去湖边干什么？我是说如果，如果是什么？哎呀，我是说假如。假如是干什么的？我爸不是会游泳吗？让我爸去救你啊！还让我去干什么？我去还来得及啊！行，算了。然后我跟打起来了，你帮谁？我肯定帮你跟啊，你哥每天帮我带孩子。别说了，没爱了，有痒啊什么的，去找我哥吧。哎呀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以后我肯定站在你这边。我每天帮你带我那么辛苦，你还不让他欺负我，你还是人吗？有你这么当妈的吗？爸，你看评论区都说我是你姑姑，你很高兴是吗？你没叫我高兴什么？要不你叫我一声，让我高兴高兴。你造反天罡啊！我是你爸，还叫你姑姑。你叫我一声姑姑，我和你说一件大事。什么大事？你先叫，这件事对你来说很重要。那么重要啊？啊，行，那我豁出去了。姑姑，大声点。姑姑，哎，说吧，什么事？其实我不是你亲姑。妈，那我能当医生，你信不信？你要是能当医生，祖坟都冒青烟了。你还不信？我现在就能给你看病。你信你才是有病。你什么病？看好，你给我200；看不好，我给你500。这是送钱来啦。那你没病也得找病啊。那行，我现在是去味蕾了，你看吧。来，喝点可乐就好了。真的假的？哎呀，真的。这不是电流水吗？哦，那就好了是吧？来，给钱。我现在失忆了，所有事都忘了。你给我看吧，看不了你给我500。来，还是这个，我人家到病程。你当我傻？这是酱油，我刚才喝了还喷了，你还真当我傻？确实是傻。来，给钱。又给什么钱？这不是想起来了吗？来，给钱。我眼瞎了，你治吧，来。我认输，来，给你500。就你还想跟我斗？这不是白纸吗？你耍赖！哦，也不小了是吧？来，给钱。想吃什么呀？火锅。你在干嘛呢？我在蹦迪，我在干嘛？真是搞笑。那你蹦完了没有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就去洗碗。也不知道上辈子做错了什么，一天天不是伺候老的，就照顾小的，每天倒垃圾是我，带娃是我，洗碗还是我，全家人的活我一个人做，你们只知道吃饭，我不干了。哎呀，妈妈，哎呀，我洗碗洗得很开心，你什么时候站在这里的？快去好好休息哈，想我这里拖一下地哈。那行，你用这个美的净味洗地机 S60 Ultra。这玩意能比我拖得干净？
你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哎呦，别说，我手拖2遍都比不上这个拖1遍。清洁力是真行，不像以前那老拖把，拖完放阳台2天就发臭。这不一样，它有个很厉害的黑科技，双系统净味，连管道里的味都能除干净，不像以前光洗个滚刷，用久了会旁臭。妈，这东西拖完还得倒污水吧？这就不用像以前那样用一次倒一次，拖完地直接放回去就行，省不了事。你洗完碗好好用，别偷懒。真是的，我妈在后面也不跟我说一声，自己懒就算了，还总坑我。妈，我爸那么懒，你当时怎么看着他的？还不是当时眼瞎，把他那懒得动看成稳重，现在想退货都晚了，还搭上你们3个正品。还好有我这个正品，才每天帮你干活。爸，你懒就算了，你怎么还那么穷？耀成妈不是眼瞎了吗？钱都给妈妈遮眼睛了。儿子，你每天带娃辛苦了，我去给你做个饭呗。你要给我做饭？你看海鲜我都准备好了，我现在就去给你们做。怎么样？没毒吧？我操！这哪是菜盆呀？这分明是个剧吧？看，我再给你加2根火腿肠。哎呦，这没够鱼吧？你可跑不了。来，儿子，尝一尝，吃完也让我洗，快，老好吃了。我不吃。我给你亲情价。那我也不吃，你让妹先吃，妹吃我就吃。你说的哈。妹妹。儿子。儿子，起来吃饭了，儿子。哎呀，我吃不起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你快起来吃，一碗面都坨了。哎呀，你别让我起来吃饭了，我妈都说我吃饭挑剔。你妈怎么可以说你吃饭挑剔呢？在爸爸看来，你简直是美食鉴赏家。来吧。爸，今天谁不吃，我都得吃。来，儿子，快吃。报账1000元。好儿子。我老了，你们会养我吗？你有退休金吗？你小子，没有退休金，你就不管你爹了。你要是有退休金，你咳嗽一声，我背您去全市最好的医院，用最好的药，我必须让你长命百岁。说的对，你活得越久，我们的生活质量会更好。那我要是存款几百万，我生病了，你们会管我吗？爸，要是真到那一步了，咱就别折腾了。人呐，最重要的是有尊严。我看不得您受那个罪，你就放心的做吧。那些身外之物，我会替你好好保管的。那我要是没有退休金，也没有存款呢？那你就自己去看病吧，我还得去挣钱呢。我真服了，从天亮睡天黑，从床头睡床尾，你能不能？挑剔，你今天除了睡还干什么？你能不能闭嘴？怎么不跟爸说话的？穿来拉上，走下来。你爸生气，我为什么给他道歉？爸，对不起，我的错。我能不能睡了？能。乖乖睡，宝宝睡。这个月月手费还不给我发？来，这是你工资250块钱。是的吧？你看看，前几天你打碎一个奶瓶，按市场价就收你100块钱，你看有问题吗？这是我失误的。上次奶奶带你去玩，我帮你带了1天，还记得吧？250块钱，1天就是8点3块钱，45入就收你10块钱哈。拿去吧。你看，妹妹长得挺快的，你抱妹妹会很累吧？这还用说吗？我都快抱不动了。你看，我给你买了这个背带，挺贴心吧？什么叫算是？那明明就是。是。这个背带200块钱，我收你100，不过分吧？这还要收我的钱啊？那你抱不动就是你工作能力有问题，那有问题是不是得解决？是。那还有意义吗？没有。没有就给我啊。还有个事啊，你这工作妹妹也想干，不过我选择拒绝她，因为毕竟是你先干的嘛。爸爸，我1天5块就能干。
这我就挺为难的了。咱们公司就讲究个低投入高产出，这样我跟你妈不好交代啊。我3块就能干。这样啊，行，那就给你干，毕竟你是老员工嘛。你放心吧，这工作我给你留着。爸，这些钱你留去买烟。这不好吧？没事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不用。哎呀，我们什么交情啊？别跟我客气。哎呀，那好吧，那我先去忙了。等会。又怎么啦？爸，谢谢啊。妈妈生，哥哥带，妈妈真是个无赖。妹妹从小让我带，哥哥就是个意外，就像捡的没人爱。妹妹喝奶长得快，以后见哥得加菜，长大帮哥还房贷，我要当个高富帅。妈妈过得真自在，哥哥过得真无奈。爸爸整天在使坏，想把儿媳妇编带，长大把她撵门外，心里别提多痛快。咱们一起八卦，把2根。你是真有福气啊！我有什么福气啊？因为你生了一个好儿子呗，我整天给你带娃。停，又想要钱是吧？我给你100，以后我让你干嘛就干嘛，行不？别你买刀出给我呢，我给你200，以后我让你干嘛就干嘛，行不？行。想让我加价是吧？我跟你说，聪明反被聪明误，谁反悔谁是小狗。说吧，想让我干嘛？我想让你把这300都给我。不是什么？我衣服还没洗呢，去帮我洗一下。你命令我的。谁反悔谁是小狗。行，你给我等着。不会，认真一点哈，别像上次一样洗得一团糟，还踢球。不会，我帮你护理的周周顺顺的。怎么护理啊？用我的秘密武器金黄衣物护理剂啊！凤凰洗衣液给花花茶里放1瓶盖金黄衣物护理剂。你妈咪领口很容易磨起球，用了这个再也不会起球啦。你看这对比超明显，而且洗完的衣服又顺滑又清香的，摸着也特别柔软。洗得真好，去把碗也洗一下。你还上瘾了是吧？那你每天叫我帮你带娃，不是也就上瘾了？我生你养你容易吗？你出生要给你奶粉钱，等你读书要给你读书钱，一直到你毕业钱，再大点还得给你买房买车钱，还得给你准备彩礼钱。那我不也一样？什么一样？等你老了，我得准备养老钱；等你腿脚不好，我得准备轮椅钱；等你走了，我还得帮你准备墓地钱，一朝回到解放前。你看看你妈，整天在家里睡觉，也不知道找个班上。她干嘛要上班？这样啃老不是挺好？他家的老也没钱让他啃啊。我也是啦，你让他啃。什么班费他亲自去上。再不上班，他都要跟这社会脱轨了。他每天刷手机10几个小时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从明星八卦到地理文化，从中国农村到英国乡村。哎呦，这种国际接轨了，脱轨！你是怕他跟享受生活接轨？行，我说不过你，给我写作业去。辅导我啊！我哪有时间啊？你妈啥也不干，让她出钱给你请个家教。请家教多贵呀、孩子学习事就交给韩水老师吧。韩水老师说个作业就交给你了哈。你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盯着他。完了，你说鸡和兔子干嘛非得关在同一个笼子啊？这不贵为难我吗？别着急啊，硕哥，咱们先让多出来的鸡举手报到。24只鸡，多少只脚呢？48只脚，那就用168减48，剩下120只脚呗。没错，算是挺快嘛。哎呦，这韩水老师跟真正家教面对面一样。那当然，人家在抖音高端学习机里销量好着呢。攻克成功，查收你的新皮肤吧。哇，太酷了！看，还是得上班，经济独立多好啊！想买啥就买啥。好什么好啊？你算一下，工资3000，点外卖2000，跟同事私交2000，杂七杂八1000，王是你打2000。你要找锅卖铁供得上忙啊？说得对，在家里赚得多我就多花点，赚得少我就少花点，家里实在供不上上班。你干嘛去啊？我接着睡觉去啊。猜词就猜词，你那么用力干嘛？是东西还是人？是人，而且是个女人。那我认识她吗？认识，而且她跟我爸关系不一般。
跟你爸关系还不一般。对，而且他跟我爸一起住过。除了我，你还跟哪个女人住过？你老实交代。你交代什么啊？妈，这是以前的事了。好，你还不懂事是吧？那确实是不懂事就一起住啦。那也就是说你们很亲密咯。肯定啊，因为我爸出现受过怀孕的苦，而且他有一个儿子，跟我爸长得一样。还有孩子的事吧？你真行，他结婚了没？他要是没结婚，我爸就不可能跟你在一起。那你爱我还是爱他？这不好选啊，因为在我心里你们一样重要，我只能这么说。行，那你去跟他过吧，我不跟你过了。那一起过不行吗？对呀，他们能接受你，我就不能接受他。妈，回家打开。你看看你们说的是什么话？过，我让你们一起过。来，我们拍个照。好，可以吃了。是吧？现在很清楚吗？让我掉下眼泪的